OK 啊，我们现在来启动一下这个 MyCat 啊。这个启动 MyCat 的话啊，我看一下前面的这个启动命令。不对不对啊。当然，我们这边的话也要用固定分配的啊，用这种指定。我这边先 call 一份啊。这边的话，我们 MyCat 分配固定分配零散啊。然后的话，启动命令我们看一下啊。在这啊。当然，这边的话，前面的话，我们这边启动是没有带那个的啊，没有带那个分配固定 IP 啊，所以的话，我们这边要重新启动一个新的。挂载，然后是在这儿分配一个零三，然后镜像 ID 我们看一下啊，镜像 ID。好了，我们来运行一下看看啊，目前的话，这两个已经运行好了啊。端口已经占用啊，哦，不对啊，三已经有了，我们这边的话只能是四啊。OK 啊，这里面的话我们就启动好了，然后的话我们来连接啊，连接的话我们以前都是用那个 MySQL 啊，SQL 连接，我们来连接看一下。这边的话 MyCat 连接，然后这个的话 IP 是那个106，哎，这个是能连上的啊，连上之后，但是我们点这儿的话。哎，你看查询表的时候是报错了啊，报错的这个原因是这个啊，他把那个我们这个 schema 啊逻辑库的名字也带上去，然后去查表的啊，所以的话他就报错了，这个是 MyCat 的一个机制啊导致的问题，所以的话我们不能用这个，除非你实在不行，你就只能够手工查啊，手工查也行啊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手工查啊，这个就麻烦一点啊，没有什么干不了。Show tables，哦，这边的话还得选那个啊，是有表的啊，是有表的，但是呢，这个每次都得 SQL 不能从这儿看，很麻烦啊，所以的话我这边不用这个东西，我这边的话，用这个 navigate。用这个工具啊，大家下载一下。我这边安装包已经提供了。这个我继续试用啊。然后的话，我这边来连一个啊。然后我先把这个删掉。我连一下 MySQL，但是它知识连接很多啊。MyCat。然后这个的话是复制一份。然后这个的话是什么呢？是那个8066啊，8066，8066，密码是123456。哎，连接是没问题啊，我连接，打开，哎，你看它的话就能直接查到数据库，因为它不把这个玩意儿给带过去，所以的话它们机制不一样，所以的话用它可以啊。打开表啊，这个工具稍微熟悉一下不难。你看是不是有数据啊？OK 啊，所以的话，这个大家用那个工具的话，为图方便的话，就用这个工具啊。当然我自己也不怎么喜欢这个操作啊，我觉得还是 SQL 方便点啊。当然在这个测试之前啊，测试之前的话，跟大家说一个啊，
因为前面的话，我们配置了一个地方，会影响我们的测试啊。我这边需要改一下，这个改一下的话是在那个 bin log format， 我们这边用的是我们开发一般用的混合的啊。当然为了这个测试啊，我这边的话要改成那个statement OK 啊。我到下一件改一下啊。